下来要知道是被妖怪偷走了，还是被野兽这样一来，也不知是福是祸了。再大运气好的话，应该能找到。任务完成的不错，上次教你的极落你有没有活学活用啊？降落后不能随意，这次要教给你的是降落。这个轻功的要求很严，别学了光顾着炫耀，要多加练习。好了，老夫也差不多该回去了，老夫也